AI 带动出口，主计总处预估今年的经济成长率有到4.45%。不过，主计长提醒讲也是要注意 AI 发展过头的问题。市场对 AI 需求真大，所以台湾今年出口的表现持续成长。有立委关心 IMF 国际货币基金经过资产评估的值可能会消放弃，加上最近咱国出口成长拢靠 AI， 敢可能会有消放的问题。AI 泡沫化的事情，你有什么看法？因为目前的需求整个还是很强啦，所以这个部分呢，我们也是需要有所防范。所以我们在韧性预算里面，我们就编列针对就是中小企业一些的辅导的措施。主计长陈淑珠表示，今年经济成长率成长4.45%，目前看来今年 GDP 应该会超过4.5%，一般认为会要到5%。咱若明年经济成长率预估是2.81%。不过，国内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已经连续5个月伫2%以下，通货膨胀警戒线。不过，现在民众还是感觉物件万项拢在起咧。老百姓感觉物价涨很多嘞。现在是水果比较贵，还有一些就是房租啊、医疗。那现在就是我们的食物的部分，就是平常每日在饮食的部分，它是比较高。总统赖清德伫咧双十演说的时阵，讲到国防台湾之盾。按照2030年进前，国防预算要达到 GDP 的5%。主计长陈淑珠讲，变国防预算有按算慢慢啊增加到 GDP 的5%，资源分配袂影响到别项。另外，有关国内好业散车差距大，弱势变甲更较弱势，嘛加做质询的焦点。长照2.0升级到长照3.0，我们就加了227亿。长照有增加，我没有错。我现在跟你谈的社会救助啊，那社会救助的部分，这个部分我们也是都是尽量能够希望说能够来扩大范围来给予补助。台湾下半年唔能爱面临美国关税的影响，伫国防经费压悬的趋势之下，安怎甲资源分配做好，搁兼顾民生甲经济，嘛考验执政者的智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